耶！大家好，我就是比武飙色男啊，阿弥陀佛，老金佛，南无阿弥陀佛。你们有没有看到后面这一尊大佛呢？没错，今天娱乐新世界的大纯呢，来到了彰化。身为娱乐特派员的我呢，要带大家逛彰化，游一下假嗨皮。哪呢？彰化有什么鱼香新鲜事呢？今嘛对我这只标大大说一说一说，你就知道哦。欠是是欠人啦，是欠人。在耳坠这股行真紧哦。两只脚，一双眼，探索海洋新感动，发现娱乐新世界。彰化县位于台湾中部，是台湾开发极早的地区。长达60多公里的海岸线，让彰化县拥有美丽的海岸风光以及丰富的渔业资源。再加上彰化县内地形平坦，也带动了养殖渔业的发展，是台湾重要的养殖大县之一哦。现在呢，我们来到了彰化王宫渔港。今天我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要请彰化地区的朋友推荐几个渔乡好玩的行程。人讲在地人一定了解在地事，在地事在地人一定会了解。今嘛先来给他们家看卖哦。啊，你们好，我是娱乐新世界的主持人，我叫毕武彪沈南啊。我想请问一下，你们这个彰化渔乡哈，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吗？可以坐牛车赏鸽田。坐牛车赏鸽田。哎，我只听说过坐跑车把妹妹，没听说过坐你车可以赏鸽田哎，哎不错哦，啊谢谢谢谢，啊爸爸妈妈好，哎小朋友好可爱哦，啊我是娱乐新世界主持人，我叫比武彪沈南啊啦，啊跟你借问一下，啊恁中华渔乡有啥物特别好耍的所在吗？那个鱼苗寮啊。啊，你们好，你们好，我是娱乐新世界主持人，我叫毕武彪，沈南啊。你好。啊，请问一下，你们彰化有什么特别好玩或好吃的地方吗？温仔港吧。温仔港。对啊。温仔港有什么东西呢？丰富的渔货量，渔货啊。哦，丰富的渔货量，海鲜我最爱，可是我最近在减肥，没关系，吃完再减，吃完再减。刚才彰化地区的朋友呢，热情地推荐几个渔乡行程，而且这几个地方呢，娱乐新世界以前都没有去过了哎。看来今天我就要锁定嘴姑家、赏科田、鱼苗寮，还有温那港，要怎么去呢？请来一个找人问看麦哦。我说壁虎啊，你不是要来问路的吗？怎么先吃起来了呢？再吃下去啊，你的渔乡体验之旅哦，就要变成渔乡爆肥之旅啦。好嘅，你好。嗨，我要再一次。好，吃饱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嗯，赞赞赞！来到了王宫渔港呢，当然是要吃全台湾最有名、最好吃的那个珍珠蚵仔之城的蚵仔煎。它的蚵仔煎里面呢，都有很多的那个蚵仔，颗颗鲜美饱满，好 Q 嫩弹牙。赞赞赞！哦，陶哥你好。嗨。哦，你蚵仔煎足甜的呢。真的哦。啊，你这蚵仔是几多以来啊？我这是王宫的名产，王宫的珍珠蚵。哦，足好食嘞。对啊。啊，我听讲恁家吼会当坐牛车去赏科田，啊，要几多去啊？迄在红湾，在红湾海边啊都有啊。原来在这个方面的海边就可以看到这个坐牛车赏科田呐、啊。那现在我们就出发啦。方院距离王宫渔港只有5公里的路程，是彰化地区重要的产科圣地。壁虎要找的搭牛车赏科田是否就在这里呢？哦，牛牛牛，我看到牛了！吼吼，哎，大牛哥好！哦，这里好多牛车哦，应该就是这里哦，可以坐这个牛车去赏科田呐、啊。哦，先找人问问看，问问看哦。哦啊，大哥你好。对对。啊，这里这么多游客，他们是来水牛车赏科田的吗？对对，当然就是要捞捞行蚵啊，吃青蚵啊，拢有，还有抓一些回卡鸡。嘿。啊，我可以一起去吗？可以可以。耶、yeah!。早期因为动力器具的不发达，因此造就了彰化地区用牛车运科的情形。目前只剩下方院地区的科农仍然维持用牛车下海采科的传统。现在他们将拉科的牛车转变成休闲观光，民众只要报名预约就可以体验这项有趣的渔业活动哦。在下海牛就只有这边有，台湾就只剩下这边有啊！等一下我们可以去采科。所以这只牛是来采科的，不是来耕田的、哦。对对对，你没有看见你现在就在台湾海峡里面啊？哦，大奶奶就是要蛮鹅啊，蛮鹅啊，古车车鹅啊，邓体。啊，为什么阿公阿妈现在还要用牛车？因为这堆哈，它凹头乱堆，
这个很容易下线。牛车是不是跟伊茶帮做的？啊，牛甲本身嘛有用，所以阿公阿妈喜欢用这个牛车来这边采科。啊，你啊，今日开三天啊礼拜的时阵哦，可能就掉的啊。啊，阿公阿妈就是因为牛这个特性，阿公这个感情，所以他到现在为止还是用牛车来采科。哇，原来牛跟阿妈是有感情的耶！阿妈是豆姑，在这个茫茫的客厅当中呢，这个牛会安全的把阿妈带回家哦。喂，大哥，嘿，啊，你们这里的科有哪些养殖方式啊？哦，如果想起我们这个科哦，叫做国语叫做平挂式。平挂式叫做斗平亚，方言乡加上福兴乡是目前中部最大的斗平亚产区，就在这个地方。但是斗平亚什么好处？是一天晒两次太阳，一天有两次油，因为经过两次潮汐，所以它的偶尔特别 Q。清朝的嘉庆君咧游台湾的时阵哦，伊迄阵就来到黄金这个所在的时候，就发现讲这个偶尔那只 Q， 伊就讲那一粒那珍珠诶，后一辈人讲哦，啊珍珠。顾名思义，金珠鹅，啊，就安尼传开来。啊，金珠鹅这个名哦，就是咱平挂式的代表。平挂式代表。啊，这个名声是为王金开始传出去的。阿妈，啊，即摆你是咧挂啥？咧叫鹅啊，叫鹅啊，对。安尼叫起来。哦，这个鹅的肉好大哦，粒粒皆饱满。你看，鹅啊，这饲啊大大粒，爱偌久啊？少哦。嘿，一年才会这大面。一年，一年哦，姐姐会开智慧哦。啊，阿妈说，姐姐会快乐呢。对啦，就是要每天吃这个鹅啊，才会开智慧，才会快乐，才会健康。阿妈你讲，你就爱听哦。姐姐，和你大家吼，大家拢快乐吼，日日都平安，日日都快乐。哇，好重哦！阿妈比我还辛苦哎。哎呀，谢谢啦，感恩啦。阿妈来吃饭啦。把你带鹅堆哦。对阿妈来说，牛就像亲人一样，存有深厚的情感，这也是这里的老科农仍使用牛车运科最重要的原因。牛车采科已经成为方院地区弥足珍贵的文化资产，想要体验科农生活的民众可千万不能错过哦。今日我伫咧体验看卖，古早人是安怎打现在哦 ？Go！ 十点子十度来，十一度十二，十二度来，十三点子十四度来，五点两。哦哇，好大颗哦！哎呦呦呦，哦，三米一，哎呀哦，哇，这肥足足嘞！在体验水牛车赏鹅寮之后呢，现在我们来到了彰化县花坛乡，来这里认识鱼苗寮。听说哦，鱼苗寮是台湾淡水鱼苗的发源地耶。要不过鱼苗寮在哪里呀？请来找来门看麦哦。啊，这位大哥你好啊，我是娱乐新世界的主持人，我叫毕有彪，沈南啊。有人号这个名叫沈南啊？啊，我就是啊。安尼哦。哎，我跟你借问一下吼，这鱼苗寮吼是要位倒去吼？哎呦，鱼在寮吼，我是家在地人。我足熟的，我带你来吼，四界踅踅的，又够精彩。你带我来啦，吼。啊，你甲你麻烦着袂？袂啦，袂啦，袂啦，你都带我来，我带你来看，吼。啊，你好。是。看到了没有？人见人爱，车见车载，出门遇贵人哦。花坛长沙村的鱼苗寮拥有200多年的淡水鱼苗养殖历史哦，只是现在已经逐渐没落了。目前有一群文化工作者运用这里的渔业文化资源，推动渔业生态观光活动，受到很多大朋友和小朋友的喜爱哦。钱大哥，为什么你们这里会叫鱼苗寮呢？我跟你讲，这有一段历史哦，200多年的历史。200多年了。嘿啊，是啊。按照讲，就是台湾人大概都是大陆移民过来，移民的时候就会有思乡的情绪哦，他就想说，我要吃故乡里面的什么草鱼、鲢鱼啊，结果他就想要把鱼苗带到这里来养。哦，这样啊。所以在200多年前哦，那个鹿港通商之后呢，是，他怎样呢？用帆船把这个鱼苗载到鹿港，才用竹篓子哦，千里迢迢的挑到我们这个地方来。原来是先在彰化城外面哦，就是南门那边养，结果他养成数很差，养成数很差之后，后来他们就是找水源好一点，就找到我们这里叫做白沙坑。我们这里的水源特别好，所以以前我们有一句话叫做“临白山溪水，无肥卖水”。临白山溪水，无肥卖水。嘿，就是讲阮这水是特别好啦。这个人啊是要创啥？哦，这人啊，这地鱼啊。地鱼啊。地鱼啊。水敢会流出来？袂啦，我跟你讲吼。
你以前的人外巧咧，你讲为了讲要打来吃对吧？哈、哦，要打来用啥用？这种你看，用竹啊你看，啊边啊咧毛较轻，过来来底你看，乌乌啊咧有无？啊抹吼当油，就甲涂一层，涂一层，啊这个边啊搁用一个竹啊纸，搁涂一层，弄啊七顶，七顶啊、哦，哎涂七次，啊涂七次了吼，伊就变成水桶，哦，啊咱就会当用打，就袂漏水啊。为了讲打到这，鱼也感动会掉。因为打的时阵爱浸，爱打咧浸浸，啊这水吼、哦，会好像有浪吼、哦，它就有氧气了。这就是咱打出去吼、哦，鱼啊惊死去，无氧气啊，啊就是打氧气、哦。啊它一旦的话，就要两个这样擦擦擦，啊它就有氧气了。今麦咧，我就要体验看卖，古早人是安怎打鱼仔哦 ，Go！贾大哥说，挑鱼篓可是需要相当的技巧哦，特别是要从这么远的地方挑回来啊，而且鱼篓里的水还不能够滴出来，就知道难度有多高了。看壁虎汗流浃背的样子，就知道早期的渔民真的是非常厉害呢。哦，好累哦！你看这个，它里面是空的哎，如果装水装鱼的话会更重，而且还用这个打氧气，一边行一边搓，哦，过程实在太厉害喽。壁虎，这里哈、哦、是我们的鱼苗寮的养殖场啊、哦、啊，这里哈、哦、都是在养殖淡水鱼苗。哦哦啊，刚才我进来是好像听到有人在唱歌哎。哦，啊，嘿，就是多底下你在剩鱼仔，有人要买鱼仔啦。好、哦，有人要买鱼苗，啊，他在那边算。眼前老渔民所吟唱的，就是鱼苗寮流传200多年的鼠鱼歌。本地渔民在贩卖鱼苗时，会用鼠鱼歌作为焦点鱼苗数量的方法，共有大陆蒜、小蒜、以碗计算、称重量计算以及鼠尾等5种方法。啊，大蒜是我们全台湾，我跟你讲，只有我们这里有大蒜。啊，没有，因为是从大陆的汕头搬过来的。那大陆蒜是怎么算？大陆蒜是数到100，刚好是500尾，是5的倍数，所以它的算法是这样：嘿，加一，加一，加二，加二，减一，减一，减二，减二，再来相等，相等。嘿，它刚好这样的口诀哈，就是说我捞起来是5尾的，5尾，叫做一相等，一相等。捞起来3尾的话是刚好是不是8尾？8尾要怎么讲？八尾叫做能欠能。就是2减2，二减二，哦，所以前面那个二要乘以5，就10减2等于多少？8，对嘛？所谓的大陆蒜是大陆流传过来的鼠鱼歌，每次以5作为基数，数到整数100，刚好是500尾鱼苗。在数鱼苗时，没有3的数字，只有嘎一、嘎哩、欠一、欠哩、修度等5种口诀。这种算法因为比较难学，在台湾已经快要失传了。只有鱼苗寮这里的老渔民还会这些祖先流传下来的鼠鱼歌哦。啊，哪呢？小省要哪省？小省就简单了呀，1+1=2嘛，嘿，2+3=5嘛，嘿。所以你捞起来，如果现在是5尾，再捞起来3尾就是8嘛，八。啊，再八再捞5尾就是3，所以你就83、24、25、26，一直加到100啊。哦、这个叫小蒜啊、哦，这个大家都会嘛。哎呀、啊，就是这个就很简单了。哦、碗是怎么算啊？哦，我要跟你买，可能一次跟你买200万尾。哎，是两。那我200万尾要不要数到手怎么断掉？我就是把它分成20等份，就是20碗，对不对？20碗。那我们两个人，你要跟我买，对不对？是。我们俩就共同选一碗来算。一碗来算。哎，啊，算这一碗的总数，再来乘以20。啊，所以以碗来计算啊。现在有的人哈、哦，有用买什么用算斤的，这样一来就算一斤几斤几斤啊。有的人要买大的鱼。Hey, 就算一尾一尾，一尾一尾，啊，这样就刚好5种算法，很有趣的啦。哦、oh. ，这个是我们台湾所谓的吃鱼的文化的一环。为了清楚算出鱼苗有多少，而延伸出来的鼠鱼歌，在台湾已经快要失传了。这些阿公可说是台湾渔业的国宝哦。壁虎啊，赶快去跟阿公请教怎么唱鼠鱼歌吧。阿伯，啊，我只要要给你买50只，要怎算啊？哦，我算给你看。哦。一、两、欠、一、两、加、两、三、加、一、四、倒来、五、欠、两、五、加、一、六、欠、两、六、倒来、七、欠、两、七、加、两、八、加、两、九、加、两、十、欠、一、十、倒来、五、十。啊，你五十啊？嘿啊！哎，你嘛真紧呢。十倒来就是。50尾啊，十度来就是50尾啊，系啊，啊那20度来就是100尾，
无啦，啊你安尼算吗？哦，二十度来就包袂着啦。啊，你对哦，阿伯你给我骗哦，我嘛晓哦。阿伯，安尼即摆换我来好不？好，我算看卖哦。哦，安尼三百。一欠两。一欠两。一加两。一加两。两欠一。两欠一。两加一。两加一。三欠一几位？三欠一，三欠一就十四尾。安尼偌济，搁算来偌济？四欠两。对，答对啦、哦。头有点晕了哎，哦，以前的人是这么算的，原来我们以前的祖先是那么的聪明的。来到鱼苗寮，不仅可以认识养殖历史，还可以听老渔民唱属鱼歌，是全家亲子旅游的好地方哦。哦，这里好多鱼哦！哎呀，啊，老板，这个是传说中的魔鬼鱼吗？哦，美丽的夏天到了，就是吃海鲜最好的季节。听彰化地区的朋友说，新兴乡有一个温那港，虽然是小，要不过这里的渔获哦是非常的多，人客拢专工开车来这买哦。要不过这时间拢无固定，啊，若要买吼，就要有熟识，要有这个管道才买有。所以呢，现在我们就要好好去调查这个温那港到底是魅力哦。温那港位于彰化县县西乡西南边的西滨快速道路旁。渔港面积虽然不大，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现捞的新鲜海产啊，可是非常丰富多元哦。啊，老板娘你好。哎，你好，你好。我是娱乐新世界主持人，我叫毕武彪，沈南啊啦。啊，跟你借问一下，啊，恁今仔日吃哦，敢有渔船的礼拜？当然有啊。当然有啊。啊，他是每天都几点出海，几点回来的？哦，我们是看潮汐。啊，那样，那你们都会一天出海多少次呢？但是一次，因为我们作业时间一次是八个小时到十二个小时，一次八到十二个小时，这样很累耶。对，那你们这里的鱼都自己做回来的吗？对。今天有什么鱼呢？今天三角很多，这个也很好吃，这是板桃，这是 OK。OK 了。对。OK 跟板桃好像差不多都一样哎。哦，不一样了，看一下他们身上的花纹。哎，还有它的。有没有鳍？一样，好可爱的鱼哦！哎，这块等等，闪闪，啊，这什么鱼啊？这是沙藤啊。它通常是用什么来料理呢？这个通常我们都是酥炸的。哦，今天它捕鱼，哦，哎呦，这个好肥啊，肥滋滋的哦，比我平都较肥哦。哦，有，啊，头家啊，这个是啥啦？这条椰子螺啊。椰子螺，哎呀，这可以吃吗？可以啊。哦，有。哦，好大颗，好活哦！啊，老板啊，这个都要怎么煮啊？这样，这要把它的壳敲破。壳敲破。哎，啊，里面的那个肉下去穿烫一下，切薄片。切薄片。哎，切薄片，温胡椒盐就很好吃。啊，陶哥，啊，你这里怎么会有卖蛇？那不是蛇，这是虎鳗。可以拿起来看看吗？好，拿起来。哦呦，有，哦，长得好高哦。我号称180，他号称190，哎。哦，哎，你这里怎么会有魔鬼鱼？是，这是红鱼。红鱼哦，哎，它独自刺到我脸，怎么办？我靠脸吃饭的。没有啊，这抓起来的时候都从那个刺都从尾巴拔掉了。这有这些黄土红，黄土红哦。这再吃比魔鬼鱼那种的还好吃。啊，这边的料理啊。对哦，这三杯的就有吃。啊，那像现在这个季节呢，你们这里有什么鱼是最多的？现在到中秋都出产旗鸭，旗鸭最多的。这沙丁旗鸭啊，这是花蟹，因为它是花花绿绿的。哎，不一样啊，这是它的母蟹。母蟹。这公的，这母的。温那港鱼市和其他渔港最大的不同，就是鱼市在渔港旁边，船一靠岸，捕捞的渔获就会搬到鱼市来卖，顾客可以直接看到渔获的来源，新鲜海产让你看得到也买得到哦。哇，这里好多人哦，等一下会有很多渔船，就是慢慢的陆续回来。那今天会捕到什么鱼呢？等一下我们看看就知道啦。这些渔获都是你们捕回来的吗？对。那你们今天是几点出海啊？5点。5点就出海了。现在捕回来有什么鱼呢？可以看一下吗？哦，这里好多鱼哦。这个是白鲳。啊，白鲳，我的最爱啊。哎，这个。乌龟啊。哎，黄花绿叶。对。这个什么啊？剃嘎。对。哦，船又回来了，整个温那港都热闹起来了哦。
这里的鱼贩几乎每一摊都有船，通常都是先生捕鱼，太太卖鱼。因为没有中盘商，所以薄利多销，鱼货种类多，价格更是非常的便宜哦。哦，这就是刚刚捕捞上来的鱼哦，一捕捞上来马上就送来这里卖了耶。你看这里这么多游客。哎，这位先生，你今天买了哪些鱼呀？那个白鲳鱼。哦，你今天买了白鲳鱼啊？你平时都会来这里买鱼吗？对对对，平常我有时候来这边，因为这边的鱼比较新鲜的。哦，这里鱼是比较新鲜哦，对对对，有比较便宜吗？对，刚才渔船刚刚进来嘛。哦，刚刚进来说就很新鲜。对啊，那很多人都在这边买。那你今天打算怎么料理呢？啊，这我太太会处理。哦，用清蒸的还是用煎的？温拿港虽然不大，可是对许多彰化地区的民众而言，温拿港可是他们心目中购买新鲜海产的首选之地哦。哇，没想到彰化有这么多的渔业休闲活动耶！今天碧我呢，不仅认识了嘴姑家赏客田呢，也认识了鱼苗寮台湾以前哈、养殖淡水鱼苗的历史文化，而且也来到彰化购买渔货非常有名的这个温拿港哦。就亲像遐尼啊好的所在咧，你一定要找一时间来家佚佗看卖，保证让你来了也想再来哦。彰化鱼乡新玩法，好康行程报予你知。早上的时候可以先到花坛乡的鱼苗寮参加鱼苗寮自然生态之旅，认识鱼苗寮200多年淡水鱼养殖的历史文化。接下来可以来到王宫渔港，品尝这里最著名的美食蚵嗲，并游览王宫渔港的美丽景色。下午的时候可以来到彰化县芳苑乡参加充满地方特色的搭牛车赏科田活动，近距离体验彰化著名的珍珠科养殖过程。傍晚的时候可以来到县西乡的温拿港采买最新鲜的鱼货，彰化鱼乡之旅让你玩得尽兴，乐活又开心哦。在八斗子基隆海域最常见就是灯记网，那外海看到灯亮亮的都是用灯记网去抓鱼的，通常渔船它会有两根长长的棒子，拉起来拉起来，好、哦、来来哦，喷水来，拉进拉进来，白带鱼，这是白带鱼，很漂亮哦，好漂亮白带鱼哦。我有看到一个渔民爷爷啊，他在教小朋友那个趴手网啊。对。这是什么情景？